聊城的贾先生在懂车帝 App 上买了一辆二手车，但是在交车检测的时候遇上了问题，具体怎么回事呢？我们去看一下。11月16号，在这个懂车帝平台上，看上了一辆奔驰的 GLC 260。车况当中呢，它显示有一个就发动机异响的问题，然后我当时就明确告知这个销售，我说有问题的车我就不要了，然后呢，这个销售就在后期一直联系我说这个发动机异响的问题属于一个通病，不影响正常使用。然后当时因为我也多了个心眼儿，因为毕竟花小20万买一台车嘛，然后就告知这个销售说这个车到了以后我需要进行3方检测，然后销售也明确表示可以。有了销售人员的承诺，贾先生就交了5000元定金，从懂车帝平台直营店购买了这辆奔驰车。随后，平台把车运到了聊城交付中心。贾先生又自费找了第三方的检测机构，准备对车辆进行检测。他说呢，只能在他们场地检测，然后在他们场地检测呢，然后还不提供设备，就比如说那个大型的设备，起重机这一类型的。但是这个第三方的这个告知我呢，如果说这个车没有这种大型设备呢，无法出具一个3方检测的报告，也是出于对我的一个责任吧。因为存在发动机异响问题，如果不进行第三方检测，贾先生就不敢贸然购买这辆车。第三方检测公司告知我呢，说这个发动机异响它不属于油车的通病，他说这个问题可大可小，尤其是对于这种豪华品牌吧，它这个说小问题的话还好，如果大问题的话，你可能维修费比较贵。当时销售说的明明白白，可以做检测，没想到现在却遇到这样的问题。于是贾先生就开始联系平台售后人员进行协调。检测的话，只能在悦人这检测，所有的设备费用呢需要我自己来承担。不买的话，他平台告知我这是我的责任。然后呢，所有的就是我交的这些钱呢，他是不退的。他这个平台也承认他这个销售在这个沟通过程中有问题，但是呢，就是没有解决方案一直，从16号一直拖到今天了。那你的诉求是什么？我的诉求是什么呢？第一，你要不就支持我进行3方检测，这个车只要没问题的话，我还是把钱该买的买。然后如果说你不支持我这个3方检测，对吧？我就对这个车，我担心这车后续会有问题，那我就需要这个平台给我这个无责退车。但是半个月过去了，一直没有沟通出解决办法。本来正常情况下，我们按照平台规则是不支持3方检测的，而且平台这边的话呢，也是出具相应检测报告。这边的话呢，看到您这边的话呢，也是有相关需求，本来也是尝试帮你特殊申请去进行3方上门检测，但是目前已经再三回复我们，过户前是不允许车辆离开这个交付场地的，这个已经是我们这边回复那个最终方案了，先生。我也是帮你有去多次沟通的，先生。交付中心告知我，如果说你要设备也可以，就是交付中心从外边给我采购一个设备回来，费用我出。你说我花18万5买个车，我再花几万块钱买检测设备吗？我知道，先生，但是这个确实没有没有办法。现在是怎么说呢？现在是你看，首先是咱们这个销售这边诱导欺骗了我。然后我才买的车，并不是说哎，这个是我自己主观原因，我想退车。到今天来说，您给我沟通，我给您的回复是验完车没有问题，立马我给您全款，就交给我了，不就完了吗？对不对？那你说问题到底出在哪儿呢？我现在我都没明白问题到底出在哪儿。先生，但是这个确实非常抱歉，目前确实没有办法满足您的需求。这2天我们这边已经是多次尝试和交付销售那边沟通。特派员也觉得这并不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怎么会没有解决办法呢？问题到底出在哪儿？贾先生再次致电平台客服。根据您的号码的话，确实是有查询到，您这边的话之前有反馈过，说是车辆有异响，然后想找另外的检测机构，想对车辆进行一个检测，是吧？对的。我这边看的话，工作人员应该是在昨天有过跟您联系过，您这边是有接收到相关电话吗？昨天是有一个电话，但是他没有跟我说这个具体的这个最后的解决方案。我帮您登记上，稍后反馈给我们这边工作专员，让周边工作专员再次帮您反馈一下呢。你好，我是那个山东广播电视台齐鲁频道的记者，什么时候能有那个最终的这个反馈的结果呢？一般情况下是会在1个工作日内会有工作人员给您回电的，我这边帮您推送上加急呢。
好嘞，好嘞。客服人员只能进行反馈，并不了解具体情况。那问题能否得到解决呢？贾先生也得到了最新消息。他这个人是之前就是从来没有联系过我的一个人，听口气好像是一个领导一类的，他就给我打电话，他跟我协商，就之前咱不同意的那些问题，他现在他给调解了。在节目播出之前，贾先生呢已经委托了第三方检测公司对车辆进行了检测。那同时呢，对于发现的相关小问题，双方也已经协商解决了。